大家好，我是胶东小王，现在正好安装一个格力的旧空调。这个空调冷媒是2232的，拆的时候用户自己早就拆了，然后放了2年，现在要安装。因为他家空调拆的时候，这个地方也没缠胶布啊，只是把阀门关了，看上面还有很多灰尘，所以这种空调安装的时候，接管之前最好是把这个角阀里边给它呲一下。怎么清洗呢？用它自身的冷媒吹一下就行了。这样轻轻一喷，就这么一下就可以了啊，也浪费不多少冷媒，但是把里边的灰尘都吹干净了。粗的细的都这么轻轻一喷，这样喷一下里边就特别干净了。然后再把帽拧上，抽真空。先用手把帽带到底啊，带不动了再用扳子紧，防止把这个丝给拧滑了。拧大帽的时候把边帽带上，粗管拿1个扳手拧不动了，需要2个扳手拧了，小扳手掐在角阀上，这样才能把这个大帽拧紧啊。拧完以后，边帽拆掉，然后拿内六角再把角阀紧一下。为什么要紧一下呢？因为它这个内六角用时间长了，可能关闭不严。关闭不严的时候，抽真空就把里边的冷媒全部抽走了。这样紧一下，以防万无一失。再一个是拧这个帽的时候，有可能对这个角阀产生震动，造成角阀关闭不严。这种情况按新空调的时候都遇到过啊。新空调安装的时候，因为这个角阀新的本来就关闭的嘛，然后接上帽抽真空，抽完真空以后一试，机器效果不好，一看缺了一半伏，结果就是因为抽真空的时候把里边的冷媒啊给它抽跑了。然后打电话问厂家，厂家说新空调安装的时候最好是把这个也是要紧一下，这样才能保证万无一失，要不有可能有几率就把里边的冷媒给抽跑了。现在就可以接上管抽真空了，现在正在抽真空，马上就要抽完了。2232的系统一定要干净，不能有一点空气。有的网友真空抽完了直接就把它拧下来了，然后再开始放伏，那种操作是不对的啊。因为你拧它的时候，当顶针还没有完全分离的时候，会有空气窜到系统中的。所以说抽完真空，把压力表阀门关死，先不要拧它，先把制冷剂放出来啊，把细管的冷媒一放，它就会通过粗管到这个管道这个地方，然后直接到这个管里边了，会进一部分气体啊。虽然会稍微浪费那么一点点，但是系统中会保证不会进空气，这一点很重要。现在咱们就把这个阀门关闭，真空泵也关闭，然后把细管的角阀先打开，稍微打开一点点啊。打开以后，这个压力表就回升了，说明这个气儿已经到这儿了。这时快速的把它拧下来就可以了。过来的只是气体啊，这么拧下来会浪费一点点的冷媒，但是这里边不会进空气，因为整个管都是填充了冷媒啊。这样再把上下的阀门全部打开就可以了。包括新空调都可以这种操作，系统中一点空气不会有的。这格力的角阀都出现这个毛病啊。虽然这个空调是18年的，但是拧开它的时候也会从这个缝这喷出一股气儿啊。所以这个角阀完全打开以后，这个边帽一定要拧紧。如果拧不紧的话，这个角阀的阀芯啊，时间长了有可能会漏伏，把伏全漏光了。漏光了以后，如果机器一直运转，就可能把空气吸到系统中，那样就特别危险了。2232的冷媒最怕混入空气了。现在这3个帽全部拧紧了，这样空调出空放伏的过程就全部完毕，通上电失机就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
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